哪一句闽南谚语？家中二妻争执，因互相谩骂而使得家丑外扬。闽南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闽南谚语：一某无人知，两某相下呆。家中二妻争执，因互相谩骂而使得家丑外扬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